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图，这个呢是一个基础图，它不是桩位图，但今天我们主要是演示这个编号，这些细节就不用管它了，因为我拿到的是这有个图，本来呢，施工应该是中期施工应该是拿到的是桩位图，但这个应该是地下室的基础图，它后胶带这些都有。好，我们来看，首先就大致的看一下图，比如说是装饰什么圆形，对，断线，它这个比较复杂，各种各样的都有啊，还有块，好，我们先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要先扎块要分解的，因为块是整体的识别不了里面的这些。用这个快速选址。分解。还有没有？这里还有。好，我们现在再看，应该没有了。好，这个就是转换。第一步，图样生成桩样板，先把这个圆的装进这个，你先不用管，先转完再说。输入。现在多断线。好，多断线。这个可能要有个长度，长度的话，这个可能要输一点误差在里面，容差，不然的话有时候会识别不了。然后这个转换是直心正中间直心。还是有一些没转换过来，图层不一样这个太复杂了，这种复杂的要慢一点。比较多的话，它过滤这些比较慢，它要判断长度。这个图比较复杂了，好，再检查一下看有没有没转的，这些还没有，再来，又是圆，这里这又是900的转，全部转。好，还有这里还有几个，这个也是，
这回因为我刚才已经转了这些了，如果现在还出现一模一样的情况，选的时候有可能就会选重调，比如说，可能会重装了。这个的话，到时候我们一定要做那个重复装筛选。或者单独选，这样的话就避免了这样单独选，就避免了重复转换。当然，如果说是嫌麻烦，这样转，同样的再转一次，重的等一下删掉。因为为了对比转换前的那些图源对象没有删，以后看可不可以加，看能有没有这个需求。加一个把原来的图源给它删掉，这样就不会出现这种重复转换的事情。好，转完了我们就要检查还有没有没转换过来的，不然后面漏装的话比较麻烦，一定要全面检查。这个最后编号的时候也会发现。好，那我们进行承台。那我们刚才有重复装，我们先把这个重复装给它处理掉。重复了766颗。好，我们保存一下，另存一下吧。好，下一步就是生成台变现。这个编号生成台变现的目的就是为了编号，比如说同一个成台我一起编，这样方便编号能够顺着记，到时候施工记录的时候好找编号。但是呢，它这个车库外围这个剪力墙这个呢，它又是呈线状的，所以说等会儿剪力墙可能要单独编号，用那个基坑支付的那种方式，用引道线来编。里面的呢又用成台。我们先来转换啊。这个我们因为是直接转换，不是汇，所以说这个编剧这个不影响，我直接把原来的线转成这个编线。我选个这个，它是多段线，我直线就不要了。然后涂层一活。好，就这两个一活跟它选上，因为它是一活。好，然后我们就选了，我们因为这外面这个剪力墙的不参与，我WP 来选，这样。而且它这个也
种复杂的呢，就不建议全选了。我们从现在吧，我们一片一片的弄，全选的话有时候会弄重掉。选择样板。我一片片的来吧，画个牛皮。先试一下。好，那已经转换成橙的变现了。改个颜色吧，不然的话，等一下不好区分哪些转换成功了。青色。紫色吧，好，凡是转换成功的，那就是紫色。我这些都转换了，这种的话就会乱掉。这种是过滤条件没选对。把之前勾选取消，这个勾上边界，选择样板，再来这个嘛。刚才那个这个是主楼，先选这样的试试。看一下，边线，紫色。这个就对了，存一下。一定要用这个样板来弄。已经是橙的变现了。哦，这颜色是叫水橙。先选一下，把所有的对象都改成水橙。水橙。好，我再来试一下，试一下你的这个。
它怎么颜色又变回去了？先不管了。等一下，可能是我原来程序的设定就是强制跟它转成这个色。那我把这个改了，一根边界这个改成其他色吧。青色，这样就知道转不转。或者改成灰色。确定基本上就是成排边线可以全选了。是。OK。哎，再来一下。好，我们选择这个不要，选这个都选浮沉避火。OK， 好。然后这个大家注意，先把这个直线段勾掉，这个全是波段线的。然后再选样板，铺成避火。选的时候也看得出来，我们选吗？哦，这个也都有。不应该选上，这个可能局部上有一定的 bug， 我下来再仔细的调试一下。哦，这里没勾，刚才也勾了呢。好，这里打勾，这里。好，我们再试一下。哦，对了，只选择这些就对了。OK， 好，我们把这全部转完了，我们就把这个图层颜色改下来看，成排边线改成紫色还是？好，检查一下是不是转完了。所有的成台边线全部要转换正确，而且里面这些不能，它一个框里面只有一个成台边线啊，不能相互套合，因为套合以后它每个成台它是要编一次号的，套合错了，套合上来就会编错的，这个仔细检查。
基本上 OK。好，我们就按检查完了，我们就开始编号。这个保存一下吧。这个编号呢，因为它是圆弧的，而且这个是主体，这个是中间这一段看编那个看这个它是主楼，这些是车库，所以说主楼的桩是单独编号的，然后车库也是单独编，而且这种编远了的话，在记录当中不好保施工记录。所以说这一次呢，我采取的方法是用引导线。比如说你如果一直顺着过去，可能跳了，这里桩号跳过去了，可能就不太方便了。记录的时候不好找桩号，桩号最好是就近连续的走，所以我可以会引导线。比如说我想这样编是吧？S 型。就这样，比如说到这里了，我要这样编过来，到这里我要这样编过去，然后这里呢又是这样，我又要出来，这样的话有可能会搜索错误，我先出来，然后再沿着这个空过来，然后我又折过来，这样来。这个引导线绘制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哦，这边是全部这一排就全部通了，主体只到这里，只到这一点，那我就退回来，回退用 U。 好，我又把这里这几个空，这个主楼之间的这个空隙先编完吧，这样等一下就好走。好，来这里，这样点，点的时候不要捕捉，可以把捕捉关掉 F3，这样子。又上来。实际上，这个桩位，这种大型地下车库是比较复杂的，不是网上有些软件那种理想化、理想状态。所以说是我们有很多人工需要参与，还有包括后面的质量检查，都需要非常的仔细，不是说是简简单单的一下就搞掉了。因为这个桩位要是弄错掉，那个后期处理的费用是非常高，包括漏桩之类的，这种可以直接拉过来。怎么是？好，我们引导线就画完了。好，我们引导线画完了。画完了的话，就进行编号。
装位编号之前一定要查删重复装位啊。编号之前一定要查删，运行这一步。然后我这个是毫米为单位，我就1毫米以下的不算重复的啊，一定要做这个工作。不做的话，等一下重复的装它就会编重掉，号就会同，然后你再删就很痛苦了。好，查了没有？好，我们开始编号，装位编号。看一下设置，沿引导线啊，一定是沿引导线的编啊，从前向后，然后编号从1，我们车库装按1，位置不调整，车库装的位置不调整，然后水装文本角度，水装。成台批量，然后选择引导线，起点在这里，然后选择成台边线，它是以成台边线来做溯源，然后把这个主楼的要取消掉，按住 Shift， 把主楼的取消选择。当然，如果说是这个主楼比较多或者比较杂，实在没办法这样弄，你就一片片的单独选，可以。好，全部选好了。这编好了。好，然后我们来编主楼的移动，放这里移动，然后主楼的是我们单独编1是一样的，这个好像是1，刚才看了，是 C 成台批量，选，也可以用 WP 了。因为当时编这个编号的时候，规则的时候没有想到这个圆弧，就说是主线不是水平的这种，所以说这个编号有一定的缺陷。但成台内它的序号有一点不匹配，这个在下一个版本里面要解决的。好，然后现在就开始编这个车库的点力墙的桩，我也画了一个引导线，这个编的话就和那个基坑支付桩的方法一样了。引导线先画好，我现在是顺时针画的，然后以这个点为起点，然后再来编号。好，输选项进来。然后这里就，刚才是几号呢？看一下，编到墙3816，3817。好，那这个边上就，如果这样编的话，好，我来。正常的这样编的话，可能会
出现什么情况？装批量 Z， 选择引导线，全选的话，它会每一扣桩它会过滤，所以说这个有点慢。如果好选的话，你还可以只选择要编号的地方，这样的话就不会那么慢了。这个编完了，大家就可以看得出来了。这个基坑支付的就围绕着这种环形的这种编号，我们一定要把那个基线，就是文本的编号的方位角基线，这个要注意。现在编完了，它就看见没有，有遮挡，遮挡了。所以我们这种呢，最好的方法就是发现错了就撤销，撤销了重新来。把这个调整距离，我们因为是500，所以说向右走500，向下走250。然后装这个就自动垂地线，也可以用下面这个，要么在外面，要么在里面，我用自动这个是说啥？又记不得了。看一下3817，这里可以直接输 N 来调3817，就不用回到那个设置界面了。好，然后再来这现在是装批量了，这引导线起点在这里，然后全卷好。这种已经编号的这种过滤，它每扣桩它都要读数据，读了以后来判断，所以还是有点慢。如果有条件，直接选没编号的，好，这样就 OK 了。它换方向，它是以北方来，北方的这个方向，让这个字头尽量向上这种。好，我这里。好吧，这里又有这个呢，调一定要，如果手工调一定要这样调啊，点这个文字的特征点向上拉，桩位的中心是不能动的啊，桩位中心一定不能动啊。这样啊，一定要这样。然后还可以批量移动，这个好，选个样板，然后我这个要从这里移到这里来，然后再选装，用 F 蓝选。OK 就移过来了。好，桩位就编好了，然后检查一下桩号检查，看有没有空号、重号。好，这个没有空重缺，好，都没有，正常取缔。有时候在中间有异常的话，它会空，然后就开始套坐标。套坐标呢，前面已经讲过很多次了。前面我也套过了，这个套坐标的时候了嘛，一定要把这个点，这个点用文本记下来，记下来以后，
等一下好输进去。是2点，选择这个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全部输上去，输上去以后，它就有一个计算比例，然后我们又把实际比例弄进去，然后这个距离差只有0.28毫米，这个因为是图解的，所以这个精度太高了。一般来说还是有个几公分，一两公分是正常的。然后我们标一下这些点，对不对啊？标一下这些点，对不对？对了就 OK， 只有1毫米这种就不管它了。这样坐标也套好了，编号编了就直接提取，就 OK 了。当然大家也可以检查几个点，抽几个点来检查坐标对不对。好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。这个圆弧的呢是要复杂一点，必须要画这个引导线，不然的话你这个编号是不好编的。